没有盘六载三岔口，还能有安生的日子吗？小九，你疯了吗？你想让大家伙跟着我一起死吗？为了我盘六不值，你也更不值。烦死了，快把他给我抓起来。跪下！住手！乌鸦，跪下！你要敢碰他一下，我做鬼也饶不了你。盘六，那就等你做了鬼再说吧。我不会让你一个人离开的。好，皇军路上有你作伴，我不寂寞。行了，时辰已到，准备行刑。